中寮乡永平村中寮国中后方坡地，因为没有施设排水沟，导致每逢大雨就会淹没下方农田。另外，在核心村净土禅寺旁的野溪，因为护岸有多处损坏，遇大雨冲刷容易暴涨，溢流淹没路面。县长林明珍会同县议员廖宜贤、简四胜以及中寮乡代表会主席张玉发，分别前往两地会勘，并将合拨将近200万元的经费来改善问题。中寮乡境内多为丘陵山坡地，民众常有野溪、排水沟等山坡地整治问题。只是透过县议员廖宜贤、简志胜的陈情和关心，县长林明珍特别到场会勘，了解现况。上游这条啊，就是咱核心村这啊，都要将近150几万。啊，另外吼、啊，咱中寮另外一条亚溪啊，都差不多将近60万。啊，所以咱今日来会勘了，啊，咱这亚溪征地都还佫支出了200几万吼、啊。啊，但是呢，爱做的工课，咱嘛是要继续来个地方来配合来做啊。啊，地方嘛才会进步。啊，咱这个咱这产吼，产能啊，这样发达。得到保障，所以咱会请咱的聚宝科啊，进来设计啊，来发包施工。县议员廖宜贤、简志胜以及现场乡亲们，对于林县长的行动力都给予肯定和支持，也希望县府能够多了解基层民众的需求，加强各项基础建设。今仔日吼，安尼有来看了啊，等于吼，我相信科长会编这个经费，随来甲咱建设下，甲咱做完呢，所有的做啊，拢感谢县长啊嘛，真正多谢咱这制作的关心啊，咱来这共同关怀安尼吼，啊，希望讲这安尼当早就完成，啊，为予咱因住户的安全。啊，咱这县长真认真吼，嘛确实来甲地方勘察了这个野溪这个情形吼，这嘛无赶紧做。会影响到百姓的厝边的安全，甲农作物。啊，咱地方需要做的工嘛真多。啊，我伫遮也非常感谢县长吼，确实有走入了地方，来了解地方的艰苦，啥物需要做，啥物唔免做，啊钱嘛无乌白开。位在永平村中寮国中后方的大面积农地旁，由于该地位施设排水沟，每逢大雨水就倾流而下，淹没下方农田，造成农业灾害损失。林县长会勘后同意由县府发包施作排水沟改善，随后则是来到核心村净土禅寺旁的野溪会勘。该野溪位于平林溪上游，且紧邻永乐路以及民宅，遇大雨冲刷容易暴涨，溢流淹没路面，且危及附近住户安全。对此，林县长表示将会新建护岸，避免灾害持续扩大。